美好动物园，美好动物园，欢迎来到美好动物园。要买门票的游客，请在左边排队。准备上班的动物们，请从右边进入。小刺猬尖尖走向右边的队伍，今天可是他第一天上班。宽敞的动物园里，骆驼要到沙漠区上班，美人鱼赶着到它的传说动物区。鳄鱼先生的沼泽区有点远，他快要迟到了。可是尖尖该往哪里去呢？尖尖来到海豹表演区，新来的吗？团长边说边把尖尖推上舞台。可是他明明什么特技也不会，这里应该不是我来的地方吧？尖尖说。接着，尖尖来到爆点时尚走秀区，伸展台上，豹姐踩着优雅的舞步，华丽的斑点吸引众人的目光。可是尖尖只有尖尖的刺，这里应该不是我该来的地方吧？尖尖说。猴子大乐队的鼓手狐猴哥气急败坏，表演要开始了。风笛手在哪里呢？尖尖还来不及说话，就已经被挤上舞台了。不到1分钟，尖尖的刺就把风笛弄破了。这样下去不行，我得赶快找到上班的地方。来问树懒先生吧。树懒先生，树懒先生还没来呢。说话的是一只老蜘蛛，虽然他老是迟到，但他终究会来的，会来的，会来的。尖尖没有办法，只好去别的地方碰碰运气。Hello， 请问，在呱噪鸟声中，没有人听得见他。大喊大叫真是让他累坏了。尖尖觉得好渴，决定买个冰淇淋吃。章鱼先生，请给我2球冰淇淋，加一点焦糖酱，再加1根巧克力棒，再加一点脆片，再加一点坚果粒，一点鲜奶油，一点草莓，一点蜂蜜。吃完冰淇淋，尖尖的食欲大开。凭着灵敏的嗅觉，尖尖来到餐厅。他挑了一块最爱的烤蚯蚓三明治。正当他正要开动时，有个声音说话了：“对呀，你就是尖尖吗？”“对呀，我就是。”尖尖回答。“我们等你好久了，快跟我来吧，要开始工作了。”真是太好了，尖尖总算找到他该去的地方。到底尖尖在动物园做什么呢？原来尖尖是动物园里的管理员，他要帮海豹洗澡，帮豹小姐织围巾，帮猴子抓背，帮鸟挂招牌，还要潜水喂鱼，帮鳄鱼刷牙。当管理员真不容易，当所有动物都下班了，尖尖还有得忙呢，但他觉得一点都不累。这就是尖尖在美好动物园的第一天。
他觉得这是完美的一天。最后面树懒先生还在往动物园的方向